嗨，大家好。这是一家对台湾土地贡献够大的公司，它在台湾有5000多名员工。你要知道5000多名员工什么概念呢？相当于他在台湾花了多少钱一整年？好几十亿啊！那这样的公司做出来了一个东西叫 Verb Ultra 30。Verb Ultra 30呢，在台湾这边呢，并没有像欧美一样热络，这必须承认。因此呢，我看到这样的一家公司做出来这样的产品，我几乎天天直播都在用它的 Cam。那么它的直播呢还不错，但是有个缺点，它需要比较足够的频宽，也就是尽量在满格的状态下才能够播得好。那如果不够满格呢，播起来就 lady 卡卡。好，那现在呢搭配这个东西，机舞，biang biang 叫的机舞，牛牛的机舞，这样子弄下来，就形成了另外一个局面。啊，超稳、超清晰、超漂亮，影像不变形的一个拍摄。现在录制的是 Verb Ultra 30，现在收音的是一个1000多元的无线麦克风，直接就进了 Verb Ultra 30里面，收得干干净净、漂漂亮亮的。好，那我们终归纳几个重点，现在测试它的距离。大家要知道哈，你在消费的过程当中，选择对土地贡献度够大的企业，相对呢也是在为你的前途将来做投资。土地贡献度大的企业，它会回馈于这个土地，它拿你的东西继续研发，拿你的东西继续成长，拿你跟他购买的资源，你购买他的东西，他得到的资源就是 money， 他可以加码、加码再加码，为这块土地做更多的事情。因此呢，买一个产品，你在选择的过程当中，除了它的品牌性能及它的这个价位外，背后你必须考量的是什么？它的土地贡献。好，试音的结果，希望还能满意。刚刚走进去，我估计的距离约莫约15公尺。好，那15公尺的距离产生的一个声音呢，希望大家会满意。Garmin 拥有什么绝佳性能呢？它有 GPS， 它的 GPS 可以叠加到哪里呢？在剪接机上面处理画面的时候呢，你会出现什么？会出现厉害的东西。好，我换个光线。好，我现在换个光线，好，让大家比较一下光线的一个差异。它除了可以有 GPS 功能之外呢，你可以很快速的 WiFi 连线，将档案装到你的手机，再从手机上传到你的 YouTube、Facebook。第二个功能，它拥有很便宜的蓝牙无线麦克风的收音功能。你可以拿你现有的蓝牙耳机，但是不要太烂。我买了一把，好用的没几只。为什么蓝牙耳机比较不抗干扰？那么很多环境下过度的干扰情况下并不适合使用，因此呢，蓝牙耳机呢也就必须有限制。好，便宜的太烂了，效果不好。好，记得。它还有什么功能呢？它还有 2.7G 的60P 防手震，无镜头变形，有镜头校正功能。它在剪接呢，Garmin 公司提供了免费的剪接软体给你。Verb Ultra 30呢，4K 30P。它在录播的时候呢，它有 HDMI 输出 clean 的画面，你可以当 EFP 使用，也可以当直播的 Cam 使用。功能多多啊，功能多多。归纳下来呢，它还可以做直播嘛，那可以透过你的手机，那你的 Cam 呢吊得高高的，手机在下面控制进行直播。那直播后的结果呢，就会变成了另外一个应用。好，那我们只讲它的差异跟其他家的差异。这是一家在台湾有5000名员工所生产制造出来的产品，叫 Verb Ultra 30。它拥有 GPS， 拥有后置 GPS 图文叠加，让你的影像上面出现了码表、速度、海拔，还有种种的资讯，还有航角。
GPS 之外呢，它有 2.7K 防走震及镜头校正，还有很重要的收音，收音很重要。它的收音除了外部收音进去之外，它本身的麦克风已经很棒了，好，已经很棒了。BOSS 现在在讲话的声音呢，基本上旁边的人都听不太清楚，但是我应该我没有弄错的话，声音应该是很顺利的在里面，好，可以收得很棒，这是它的特色。好，那真的我会觉得，如果他再搭上机务，工作上来说肯定是如虎添翼。那我们这几天呢，非常的忙碌，都在处理出货的事情。其他的方面呢，好，我们有任何的问题，也希望跟我们联系沟通，我们能够在网络上，在脸书上能够帮您处理，我们尽快的帮您处理。Garmin 这个 Verb Alpha 30呢，在台湾制造，创办人是台湾人，行销全世界各个国家，是一个导航设备的领航者，但是将来肯定也是有可能成为运动相机的领航者。好，我们期待它能够为台湾争光。好，我们期待它能为台湾争光。那这产品呢，制造销售是台湾航店，地址在汐止，在汐止，运动型相机，生产地址在汐止，生产基地在新北市汐止，大大的土地贡献，这个产品对我们来讲是大大的土地贡献，5000多名员工在台湾。做出了一个这么让人觉得骄傲的好产品，那必须说它卡必须要用得好，它卡要用 U3 的，好，会比较稳定，会稳定。你用的卡太差，会影响到它的效能，那它里头有几件事情必须要注意，它的蓝牙耳机呢有几只特别好用，但是没有品牌的大部分都不能用，没有品牌大部分都不能用。BOSS 买了一把，当了白老鼠。好，那在这边。